先赞后看，年薪百万。大家好，这里是广州花都区。我们现在看到降落的是一架从西安咸阳飞过来的南航波音777。这个降落瞬间姿态相当的优美啊！南航波音777-300，机龄已经是差不多9年了，可以乘坐361人，飞行了2个小时，已经是到达了广州。这是一架远程宽体大客机，大家从镜头中可以看到，它一共有5个舱门。主起落架是3排轮子，又是一架波音777降落这是一架中国国际货运航空的波音777是一架货机，从意大利米兰飞回来的。来看一下它降落。这个发动机真的是非常的巨大啊！中国国际货运航空很明显的，这个机身比其他的波音777要短。在跑道的另一端有天津航空的空客332起飞。我们来看一下天津航空的红鼻子。腾空的瞬间非常的完美2个多小时之后，它将抵达天津。现在降落的是一架空客333南航的。等下它降落滑行过来的时候，大家可以对比一下和刚才的天津航空空客332有什么不同。从这里我们就可以很清楚的看到主起落架都是2排轮子，但是南航的这一架空客333，它的第一个舱门与第二个舱门之间的窗户数明显比刚才的空客332要多。它们都是空客330系列的飞机。哇，乌鲁木齐航空。飞往乌鲁木齐中国库的九元航空很漂亮。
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给大家拍到这里了。更多的精彩视频，欢迎到主页中观看。拜拜。